八架 F-22 不够，再来七架 F-35。美隐身战机抵近岛链，歼20实弹起飞。据环球网5月15日报道，日本媒体对外表示其将在5月底之前完成七架美制 F-35A 隐身战机的部署，这些战机最终将驻扎在航空自卫队三泽基地。毋庸置疑，此次七架 F-35 战机的动向必定会引起人们的广泛关注，而据相关消息称，这些战机会在本月26日抵达日本。事实上，这已不是美国第一次在日本大批量部署隐身战机。早在七年前，美国就曾一次性调派了15架 F-22 战斗机飞抵日本冲绳临时基地驻守。不过这一行动并未持续很久，四个月后这些战机就全都返回了美国。而我们知道，就在5月11日开始举行的韩美超级雷霆联合军演中，已经有八架 F-22 战斗机飞抵韩国参加实战演练。看来这是觉得八架 F-22 还不够，所以再来七架 F-35。 这也就是说，一个月内会有15架美国隐身战机进入第二岛链。美国此次真是下了大手笔了。其实美国在亚太部署隐身战机已是常事，近十年来美军驻日基地就常有 F-22 光临，韩美的联合军演中也多有美国隐身战机出现。但在往年，对于美国隐身战机抵近岛链的事，我国几乎没有什么动作。不过今年却是大不一样，美国的 F-22 战斗机进入岛链没多久，我国的歼20就实弹起飞进行海上实战演练。在以前，这是我们想都没敢想的事，如今却已经能够做到游刃有余。或许有人会问为什么？因为全世界第三款服役的五代隐形战机歼20就是我们最大的底气。特别是在这次的演练中，我国的歼20与歼10进行了联网作战训练。而在此之前，歼20的搭档是歼16。要知道，三四代机之间的联网作战问题，至今美国都没能解决。F-22 与 F-16 的组合仍在磨合阶段。这就是中国战机无与伦比的优势。而就在歼20进行海上训练后，美国也开始发声，但是他说的不是歼20的对空性能，而是向海能力。据环球网5月16日报道，美国国家利益网站在12日刊登了一篇文章，文中提及中国的歼20具有远程打击能力，海训则可迫使美军舰远离中国海岸。看来美国已经开始了解到歼20的服役会给其自由航行带来的影响。而很显然的是，中国一定会继续研制下去，让歼20在性能上越来越强大，等到真正实现量产的时候，就能看到歼20护卫祖国领空的振奋景象。